这样烙出来的饼太软和了。下午好，我又要开始做晚饭了。那先跟大家捣鼓我今天想做啥。因为昨天吃春饼嘛，就买了好几样青菜没有吃完。那今天接着吃，像韭菜呀，一会儿我想烙一个韭菜饼，然后还有点绿豆芽，我再找点其他的配菜一起做一个凉拌绿豆芽吧。然后还有点豌豆苗，豌豆苗就搁瘦肉丝一起炒一下。然后我又泡了点苞米碴子，一会儿做一个苞米碴子粥。行，大概就这些吧。我现在就开始做了。先把苞米碴子煮上，因为家里没有大饭豆了，我就放了点红小豆，水有点少，再放点。我揉了一块面，一会儿烙馅饼。这个是500克的面粉，然后放300克的70度左右的热水和的。用揉面机揉出来的面吧，就特别好揉。看这样，我简单的揉一会儿之后，然后它就很光滑了。搁这醒面，醒1个小时以上。锅里放点油，开始煎鸡蛋。油热了，煎3个鸡蛋，放在韭菜馅里边的。我们家有个孩子不爱吃虾，我今天把这个虾用这个搅碎，然后放在馅里边，就是争取能让他吃吧。因为他有点挑食，就是不爱吃海鲜什么的，但我还想让他吃点。我只放了油和盐，其他的啥也不放了。我觉得这个挺鲜的了，这韭菜闻着挺好。今天咱们这个馅饼的包法可简单了，然后成功率也高。切成大小均匀的剂子，这样压成一个小饼，尽量压得圆一些，因为压得越圆吧，一会儿越好擀。给它盖上点，要不然一会儿就风干了。现在风干的可快了，拿出来一个开始擀饼。行，这张饼擀成这样就行了，先放在一边，然后再擀出一张跟它同样大小薄厚的。这样2张饼就都擀完了，现在往上铺馅儿，给它盖上。这样，行，这样抻吧抻吧，都让它盖上。如果按一遍之后还怕它烙的时候会开呢，就这样摁一圈小花边，这样烙的时候就不会开了。平底锅里喷一层油，这个锅已经热了，开始烙饼。饼的上面再喷一层油，盖上盖子，用小火烙。中间已经鼓起来了，这个饼就基本上好了。再翻个面，烙好了，开始出锅，很柔软。最后一张馅儿也没了，面也没了，挺好。这样就啥都不剩了。最后一张饼烙好了，看一下用这个方法烙出来的饼特别软哈，可软可软。然后我们切开看一下啊，这个方法吧还简单，就是新手也能操作。你看，你给它压一个小花边之后，烙完了它也不会漏。什么烙完了得我吃一下？吃一下呀，来韭菜饼，看里边韭菜馅儿，别拿刀，别拿刀，妈妈给你吃这个。你拿一个那什么小碗，拿个小碗。二猪有点饿了，我先给他吃一个。来拿着。我本来还说今天晚上不吃饭呢，但是看到这个饼我又完了，这不吃谁受得了啊？太软和了啊！这饼太好吃了，就特别软，还香，但是虾味挺浓啊。不知道我们家那个孩子一会儿能不能被发现他不吃了。黄瓜、豆皮儿、金针菇、心里美萝卜、胡萝卜和豆芽，就都打算了了。我调了个料汁，开始拌凉菜，这里边挺多样，但是具体有啥我有点记不住了，等一会儿我打在字幕上。这么一大盘子凉菜，今天菜的样数少，但是量大。看这一大盘子凉菜，这个是煮好的碴子粥，今天看这样是没干。我每次做这个碴子粥吧都会很干，今天还行哈，稀的溜的喝吧。有点太稀了。看我们今天吃的有凉拌菜、韭菜馅饼、豆苗炒肉丝、碴子粥。好了，开始吃饭了。